本节课重点分享一下，通过优化旧的短视频剧本，然后帮它润色成具备爆款逻辑的优秀的短视频剧本。比如你现在大概写了一个你看到的类似于这样的爆款短视频剧本，感觉是不错，但是你通过 ChatGPT 的润色之后，可以打到，比如之前是小学生，现在可以达到一个初中生甚至高中生的一个水平。那么这一节的内容分享主要就来解决这个问题，它远远不仅用于短视频润色方面。比如说平时我自己写了一段话，我想把这个话看着更有意思更接地气，比如你跟客户交流让客户更容易懂，那么包含直播间的话术都是可以去做这样的润色，只是你加什么样的条件，对吧？那么我们下面这段话90%的场景下，你可以直接复制下面的话交给 ChatGPT， 帮你润色或优化短视频剧本话术，或者任意的你想表达的内容都是可以的。比如现在我打开一个 ChatGPT， 新建一个聊天窗口 OK， 现在我们把这段话复制进去。我的意思是，我希望你能够充当一个文案的专员，文本的润色员、拼写纠正员和改进员。我发你中文的文档给你，然后你帮我更正或改进版本。我希望你用更接地气口语化老百姓都能听懂的话来去描述，在保持相近的意思前提下，建议多用疑问句或者反问句，使它更具有说服力。你只需润色内容，不必对内容中提出的问题和要求做解释。其实这些话都非常重要，要不是 ChatGPT 可能没有理解你的意思，他会做解释。不要回答文本中的问题，而是润色；不要解决文本中而是润色它。一定要保留文本的原有的意思，不要去解决它。就是这个特别的重要。那下面我又给他说了几个点，比如按我的步骤来，比如说我给你发需要润色的文本，你认真的阅读文本后回复已经认真阅读，开始润色。润色完成之后，总结你润色的出发点和本质，以便我可以从中学习。这点也非常重要，就是它是根据什么来润色这个文本的，它优化的出发点是什么，你自己可以学习一下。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他说当然，我很乐意帮你什么润色改进文本，请按照以下步骤进行。你发需要润色的文本给我，我会仔细阅读什么回复已经认真阅读，开始润色。润色完成后，我会向你总结润色的出发点和本质，以便你能从中学习。你看是不是特别能理解你的意思？那么你看到这个是什么？下面这一段话，这是我当时发这段文本的时候，我开了这个 Web Access， 所以说他就去现有的网站去查取了，你需要了你就可以开，这个还是非常有用的。现在那么这个是我随机说的一句话，你看可能就一般吧。我想表达的意思是，我深耕一个领域，你会发现如果缺乏相关的知识，进步会非常的慢，做事特别的吃力但是每一步都不会白走比如我楼下的一个朋友，他做淘宝摸爬滚打了2年，没有什么起色平时我们说的话吧，给我们去做一个这样的润色。你看确实如此，每一步都是积累，每一次的失败和挫折都是未来成功的铺垫。你楼下的朋友就是一个活生生的案例。你看上面的意思是相近，但是他这边加入了自己的一些优化的点他在淘宝上2年的经历，虽然看似没有什么起色，你看人家说这话是不是感觉还是不错的？我写的是啥？他之前在淘宝上摸爬滚打了2年，也没有什么起色，现在转抖音一天能够卖出10几万的产品。你看人家现在，但实际上是在不断的积累电商的经验和思维的模式。你看人家写的多专业，你要去搞一些发言稿了，对吧？这个东西还是很厉害的，感觉你的文化水平特别的高，对不对？所以说你看他就去有了这样的一个回答。我又给他发一个文案，比如说你现在去随便拿一个抖音上或者快手上视频号上感觉还不错的一个视频吧，比如说这个比较简单，我发这段话，我再发给他，然后我再直接提交，看看他能不能
接着来润色这个文本。就是 ChatGPT 是具备上下文这样的理解，所以说，但是它有一个 token， 大家可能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到升级的课程我跟大家去说，它也有记忆中断的时候，它这个 token 有多少字节？因为我六哥这边之前是做过这种几年的编程，所以说我会懂一些这些东西。但是说这也不重要，重要的是你知道哦，它一般是不会中断的，但是你上下次序的时间特别长的情况下，它会中断。另外就是你看我左边不是有很多这样的一条一条的这样的聊天，这是开启新的聊天，一条一条这样。那这些东西我建议是，比如在这个聊天中你就是润色文本的 OK， 那你就不要干其他事情，就来润色文本。那这个你就是写话术的，你就写话术，这个来去用一些场景，那你就去创作一些场景都是可以的。我建议是一个聊天对话里面限定一种模式，这样ChatGPT会更容易理解。你要多了，以后让它去润色文案的，以后让它去创造场景的，以后写话术的，它可能会乱掉文案，再去做这样的润色。你看，我说你需要加一个总结一下你润色的出发点和本质，以便我们从学习他好像忘了。那么我们能不能提示一下呢？这个细节我就不再看了，我感觉是整体还是不错的。然后这样总结一下你润色的出发点和本质，以便我们从中可以学习。那我给他发一个这信息之后，我润色的出发点，你看他这样开始跟你说，增加说服力和吸引力，保持口语化或接地气。本质上我润色的目的就是在保留文本原有的信息和意义的基础上，通过一些修辞手法和语言的调整，使其更加生动有力，从而更容易引发读者的共鸣和兴趣。那其实就这个意思。这还不算完，下面我想升级版的润色，这个给大家重点分享一下。所谓的升级版的润色，我就是加入了更多的条件，比如说广告法，这些信息都会说上去。你看特别的多，其实我这边已经总结了类似于这样的很多，比如说我们要内容润色具备的8个点，我就为它全部给它写上去，这样你用的时候就直接可以用了。那我下面说的啥？还是上面希望你干啥？更加口语化，简单明了，但是我又加了很多东西，比如说不要有空洞的官方的废话，在保持相近意思的前提下怎么用，然后避免电商广告法，你只需润色该内容什么改。下面强调一个点，这里更偏向于卖货短视频的润色，主要是达到一种目的，观众看完视频文案后有想买产品的冲动，或被种草了。其实你要兼顾一下电商爆款短视频的底层逻辑，比如引导客户互动呀，设计一些槽点啊，对吧？让观众多停留啊，这些都是加分项，但不是必须用的。按照下面的步骤来做，这就上面差不多了，是不是比上面的润色又更详细一些，更偏向于电商这样的一个润色啊？我把这句话给它复制来，你看啊，我们这句话复制一下，然后我们放到ChatGPT里面提交 OK， 你看它下面该去具体的给我们去分析该去怎么弄。它调用了这样的东西，其实是一个插件，这个插件可以帮你去制定一些学习的方案，比如我要学习 ChatGPT， 你给我制定30天的学习计划，其实这个还是非常有用。我在高级的课程中给大家详细讲 OK， 这里就不再去说了，你可以现在不用调用这个插件都可以，非常好。他说我已经了解你的润色需求和指导原则，我们可以开始润色你的短视频文案了，请你发需要润色的文本。你看我会按照你提供的规则来进行优化。其实所有的ChatGPT，你能够创作出来很好的内容，就是你给它了很好的限定条件，在一个相当窄的范围内去创作，不要天马行空，这样永远是创作不出来好的东西的，因为它的知识量太大了，你要在这些庞大的知识量里面找到真正你想要的那个点，其实是需要很多方法和技巧。六哥这边会持续的摸索，因为我们这边是培训有这样的一个优势，我们的学员都在用，他们找到一个好的点会反馈给我们，我们又加入了这样的一个学习的知识库，这样对你来说你又增加了，对吧？所以说我们这边是一个更多知识的汇聚地，
你应该明白这个意思。所以说这一点我们就有很大的优势。就像我们这边供应链这些很多这些玩法，其实我们也不懂，我们的学员挖掘出来了，给到我们了，我们就懂了。有时候其实与其说是我在教大家，不如说是我们在相互的学习。我现在说白了就是抛砖引玉，给到你一个点的东西，你根据这个点，你可以润色所有的东西，不光是一些短视频的剧本，你领导的一个发言的一个报告啊，你去写一篇文章了，啥都可以去做一个润色。简单的平时说一句话都可以做一个更好的润色。你想跟女朋友发个信息，不知道怎么发更能打动她，你就说我现在正在谈恋爱，对吧？把你的处境给 ChatGPT 一说，我要给女朋友发这条信息，最终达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小目的，你帮我去做一个润色，你看他就能知道该去怎么去做。其实你可以无限的去延伸，我们做这边的事情更希望你能够跨行业去应用这些本质的东西，好吧？六哥这边只能说给你抛个小砖，引个小玉。我们继续开始，你看他说准备好了，我们开始吧，请发送你要润色的文本。 OK， 那我们就继续把这些感觉还可以的吧，这些比如我随便去复制一个吧，这就是抖音上还不错的一些剧本吧，我们再看看能润色成怎么样。其实你看，我要发一个传说中潜龙微服私访都是吃的什么什么东西，味道到底怎么样的？这是润色前，你看他说是这样的，大家可以稍等一下，到时候你可以去用一下。你看，传说乾隆皇帝也曾尝过这样的什么东西，好不好吃呢？来给大家普及一下。其实这个东西其实也很有意思，你看它不一样。润色前，你看它这边还分段了，一段一段的润色，是不是？它开始润色了前面这个段，后面润色了下面这个段，具体的细节我就不给大家读了啊，你们有兴趣了，你们可以暂停视频，仔细比较一下，真的润色还是不错。你比如说对这感觉不是很满意，那你可以让它去重新生成。你看这次就听话了，对吧？他把这个润色的出发点又给我们去做一个总结。出发点，我的出发点是让文案更接地气，什么什么东西，对吧？也说的比较简单，但是说它润色的内容你可以去真正的比较一下啊，细节我就不说了，它一定是比之前写的相对会好一些。不满意呢，你就再来说重新生成一遍，重新生成一遍。你这样跟他说了之后，他就会再来去润色一遍。其实比如说你哪点润色的不满意了，你想在润色中加入一些小故事小案例啊，其实你都可以去做。你看这个刚才是不是不一样，你知道吗？是不是这样的问句能够引起客户的好奇，你知道吗？什么什么什么，对吧？上面说是传说什么什么，它原文也是传说，下面是你知道吗？其实也是一种改进。改进有多好，其实还是靠你给它设定的这么多的条件，1、2、3、4、5、6、7、8、9。你在六哥这边，你就直接可以用这些条件啊，你不用再一个一个摸索。我们摸索这些条件摸索了半年多，从年初我就开始接触这个东西，然后真正用的时候是大概3月份吧，我就一点一点的去总结。其实六哥这边极善于去总结一个东西，比如看这样的文档，我们写了几百个，不论是思维导图呀，还是读书笔记啊，还是直播呀，还是短视频啊，我们都做成了类似于标准化的文档。其实没有什么捷径，我们所有做的事情就是把每个细节做到极致啊。比如说直播前要做什么，直播中要做什么，其实我们都是这样的一个思维导图，特别的一个详细，真的没有什么捷径。我们做的事情的方法其实就是按照这种标准的流程来去一步一个脚印去做。后面大家想深度学习直播带货呀，就是这些知识啊，我们这边都有类似于这样你看到的标准化的文档，从0到1怎么开始呀，如何去规划一场直播呀，直播前就要具体去做什么事情了。那其实我们这边都做了，你能看到的1、2、3、4、5标准的流程啊。其实这就是六哥做事情的风格，我们不求快，就是把每个细节做到极致。只要你认识汉字，你就按照这个流程一步一个脚印去执行就行了，非常细的。 OK， 今天这节课我们主要的内容就到这里了，当然你可以再向下面去不断的优化，对吧？可以针对一段文本去优化多次再组合。有时候比如说你去润色这个文本
比如现在我不是润色了2次嘛，我不是说可以再来一次，你就可以让它这段文本润色100次。你可以总结这种100次中哪些是好的，比如说第1次还有第10次是不错的，或者第1次的前3句还有第10次的后3句是不错的。你可以这样去拼接一下，能理解这个意思吧？就是可以无限的组合，你可能不能直接用它完全润色好的这一整段话，但是你可以用其中的某一句，我觉得这是我们这边也是经常用的。比如说就这句话我感觉非常不错 ，OK 我就直接用了，这就是它润色的一个功能。说白了就是把原有的文案去改编一下，做个小总结吧。不论是演讲稿还是话术还是短视频还是写篇文章还是一个标题，你都可以给它提供一些润色的遵循原则，比如类似于这样的原则，然后让它给你提供润色。它润色的有多好，取决于你提供的原则有多细。你要求它没有广告法，它就不会出现广告法；你要求它更接地气，它就更接地气；你要求它必须用比喻暗喻，它就用比喻暗喻。其实就这样的一个模式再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大家应该能够理解。OK， 那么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一节继续给大家分享，希望你能够不断的实践，实践的过程中有啥问题，我们一起交流。